喜欢的人知不道，爱我的又不想要，帅的肯定看不上我，丑的不想给他微信号，太主动的肯定是个渣男，不能要，不主动的直男肩膀那肯定也不能靠。他说他是平凡但不普通的普通女孩，他爱上恋爱但也不想那么讲究的来，就算是单身也有快乐，不需要别人明白。